Hello everyone, welcome to my vlog. 今天是除夕夜，我要跟他们一起去吃年夜饭，就是跟我老婆的姐姐、哥哥他们，因为他们也在新加坡，所以今天我要去吃一个我目前为止吃过最贵的 buffet， 差不多马币500多块。好吧 ，Let's go， 今天我们去看一下有什么好料 ，Let's go。我已经到这个 Milk Cafe 了，差不多走了半个小时才找到这一边，就是我身后这一间，这是叫 Hotel， 这边等他们，6点开始的，他们大概迟到了15分钟，这个要记录下来，华人的习俗就是要迟到，谢谢，好，我就这边等吧，我只是比较准时到罢了。不懂他们几点会到 ？Check it out. Yeah, much later. 是你迷路哎、欸！大家都迷路，我是迷路啊，假了的。6点半还是6点半？6点，6点半。还有5分钟。啊、不是6点了没？我以为6点。像我这样早来干嘛？我来迷路的吗？耶！自助餐。等等等。Thank you very much. 因为他们是哪来的？我们会去哪？你有什么话要跟你妹妹讲？恭喜发财红包拿来！有什么话要跟你妹妹讲的？恭喜发财啊！哎，明年红包来，红包，明年来。老生钱了，等一下见了。人齐天。不是哦，不对嘞，你该拍照片吗？你还没有拍照吗？你丢了，你丢了吗？打电话要出现。电话慢你哦。Yes， 我们开动了。老婆，我现在开始吃龙虾了。抱歉啦。哎，不是，那个，要龙眼吗？不吃嘛。五仁全部你做完了。我们这一餐一个人差不多175块，换来马币差不多是500多块。他正面对面，弟弟家那边附近啊。哦，弟弟跟我住在一起。哦。嗯。爽啊！2点钟还要载我，两个载我。第一个，滚蛋！对，一个人吃的不错的。来了来了，捞鱼生了捞鱼生了捞鱼生了。完犊子了，挂了啊！挂的。配什么？挂了。这没有鱼的，东东西西啊，大家发财啊！鱼呢？哦，大家发财。欢迎公主来啊！生意兴隆啊！谢大师，谢大师。这个啊，双菜呀、啊！还没有吃到两边，真的难。他以为我们是龙虾鱼。好，每个地方做的东西不一样。这蛮顺的。他这里是。我明天呀，对吧？厉害了。两个都不好。啊，你也吃。我们没有吃，这样什么吗？
来，这个他的那、这个是龙虾的片吗？不是，这个龙虾壳啊，这是。嗯。这个你点的，他把电池。Come on。哇哈哈哈哈哈！看不要看这个。不要看这个。不要点这个，不要看这个，来看这个。那。耶。哈贝斯，哈贝斯，哈贝斯，可以可以进出新加坡，一定要我带来。你就好写了，我写了。那你要吃什么好料？不懂嘞，有什么好料？你要没有拿？我没有拿。你要拿啊？来。我看到那个。这个。Lobster and mushroom。是吗？刚才那个水质。对对对。对吗？我要这个。哇哦！猪脚，猪脚，猪脚啊！嗯。呀呀。牛肉面你来 for two bags 呀？呀 ，two bags。哇！哇！哇！我们拍这个啊，这个螃蟹，这也看上去就很好吃的感觉哦。嗯。还有猪脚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还有吗？啊？我看啊。来看他的那个印度餐不错呀，印度餐啊，哦，它鱼好吃，鱼啊，它鱼好吃。Thank you very much. Thank you.The rest of them orange juice, apple, grapefruit. Mango orange juice. Orange juice, please.Orange.真是爽，很好吃，是一个来一盘泡，看上去觉得很好吃的东西，有放 cheese 的龙虾，什么都是开玩笑，应该是我们这边。刚才那个是冷的，这个是烧的。重点来了，因为是不费所以热嘛。热嘛。这是甜品，是鸭饼，很甜的鸭饼。他们北京都做。他感觉没事，他也开始做。我们讲，我们大过年不可以吃这些东西啊，要是摘了，那我们讲委屈一点哦，委屈求全啊，辛苦你了，委屈你了，因为我就天天在家里都没有吃，我也是，我第一次吃这样多龙虾在一场，第一次，第一次吃过这么多种。对呀，马老师，还有那是介绍先。没有，你拿两个，然后我这个是我帮你吃的，这个是我吃的。咸蛋，不是我，不是我。用咸蛋来炸。我是这样的。不是跟你玩吗？我是这样的。我是这样的。我是这样的。吃完了，吃完了。吃完了，吃完了。吃完了。一流啊！
认哪认哪，吃完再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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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消灭了无数的敌人，现在很饱了。我们才吃了一个小时半，对，现在八点，一个小时半，我们还有一个小时半可以吃。恶魔。停。不是我一个的。Can I share with you this one? No. 恶魔，一个人吃这样多。看几枚。再来三个。So beautiful. Okay. Hello.Gone. 多累多这个。哎呀，太难了，一个是我们吃的。一个杯。哎呀，一个杯子。那这是我们的。他们要礼物。好了，吃饱了，今天的团圆饭就到这边。闲聊时间，大家都很满足。是龙虾吃到有点怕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边，下次见，拜拜，新年快乐，耶！